大家好，我是小宁。如何将豆角焖面做得这样根根分明不粘连？到底要不要提前煮面呢？今天来分享正确做法。我用的这种豆角本地叫白不老，口感甜面，怎么煮都不会老。先给它掐去头尾，然后再整理成这样的小段，都处理好以后呢，给它清洗干净。面条呢，用的是这种机器圆面，我的焖面呢是多加这一步，提前把面条打散，然后放到蒸笼上，上锅蒸上10分钟。10分钟呢，面条也就是七成熟，表面亮亮的，给它趁热抖散，放凉备用。热锅烧油，爆香葱姜，直接下豆角，给它翻炒均匀，然后加水，盖盖子煮3分钟。煮好以后呢，再进行调味，这样做出来呢，豆角颜色会更好看，不容易发黑。加盐、生抽、一点点老抽调色，再来一点蚝油，给它翻炒均匀，再次煮开。然后呢，将多余的汤汁盛出来，一直盛到呢汤汁在豆角下面1厘米的地方，这样呢不会和面粘到一起。将面盖在上面，表面再淋上一勺汤汁，盖上盖子，中小火加热10分钟。待汤汁收干以后呢，再少加上一点汤汁，继续加热几分钟。这时候看一下汤汁呢是自然收干的，最后加上蒜米，给它翻炒均匀就可以了。这样做的豆角焖面根根分明，而且呢一点都不发黏，面条干利而且入味，最是家常的味道。这是奶奶分享的好方法，简单快手，喜欢的就试试吧。我是小宁，感兴趣就点个关注，明天见喽。